非常非常有质感啊，少数拥有顶级质感的一个传说骑士道具。No sir no sir， 我上什么叫干嘛呢？因为有鉴于我们来打50周年已经要到了嘛，但是今天不是介绍50周年的东西啊，我们今天话是帮大家补个我们很久没有补的系列好吗 ？Legend of Zelda 传说骑士系列啊 ，W.O. 之 Force、Wizard、盖武、Dolife、Exile、Build、G.O. 快要几乎每一种版本都帮他介绍过一遍啊。我们今天的话是来帮大家介绍最后一种系列。然后呢，为什么会把这个留在压轴？我个人觉得，如果你不是偏爱那种就是纯变身音效，我是喜欢融入当代骑士特色音效，但是呢又不想要偏离太多，希望有融入一些他们过去的元素的话，这个保证可以满足你，好不好？而且重点是超级便宜。Kamen Rider Ghost 专用这个 Legend of Zelda 眼魂呐，吼吼！我要先说点啊 ，Kamen Rider Ghost，虽然它的剧。看这次的胜任也差不多，大家应该也知道。但是呢，它是唯一一座有跟昭和、平成、新平成、令和合作，横跨全系列的一个 Zelda。看得出来，官方其实算是蛮重视这个系列的，而且也帮他补了不少的怨念物啊。官方这次对他格外的用心啊，我也不知道为什么。但是有一说一，虽然它的剧情有人喜欢，有人不喜欢，但是呢，它的皮套设计我非常非常喜欢。这一代的 Legend of Zelda 的皮套超级好看，好吗？虽然看得出来跟原本的 Zelda 是非常相似，但是呢，他们甚至是有将当代的元素融在里面，就是帽 T， 而且又加上我超喜欢帽 T， 所以呢，这一代的 Legend of Zelda 我超级无敌喜欢。皮套棒就算了，这个它的收录的音效也非常非常的夸张，好不好？我个人觉得以各系列传说骑士道具来讲，这个喊第2名，绝对没有人敢喊第1名，好不好？非常非常夸张啊！然后呢，因为有鉴于我们不可能将全部的骑士介绍完，那这支影片可能会变30分钟甚至到40分钟，非常长。所以呢，我个人就精选了一些骑士啊，让大家听一下日本的嘻哈大概是长怎样。所以呢，我们讲完这个前提之后呢，那我们现在就来稍微一颗一颗介绍吧。第一颗的话，我现在介绍我们的Kamen Rider W， 真骨架战版已经贩售了，虽然是抽选贩售，然后我没抽到。然后呢，我要先跟大家说一下，你有发现我们这边下面还有小小精美的地台啊 ，W 的一个眼魂啊。这个地台我跟大家说一下，你要购买当年这个 Legend of Zelda 系列啊，它才附这个台座给你，而且重点是呢，它是连新平成都一并附给你哦，真的是非常非常划算啊！我个人觉得官方对 Ghost 待遇真是好到吓死人，完全不知道为什么啊。但是呢，我个人觉得眼魂这样整个摆起来真的是非常非常有质感啊，少数拥有顶级质感的一个传说骑士道具。虽然他们这一次的规格还是采用 SG 版本的规格就是了，但是没关系，有这个台座就是帅。然后呢，这个 Kamen Rider W 的眼魂的话，基本上他们是基于原本的记忆体变成的啊，因为呢，在剧中我们的 Ghost 要拿到这种传说骑士道具啊，他们都必须先拿到原本那个骑士道具，然后对它画符咒，画完符咒之后呢，它就会变成这个眼魂啊。所以呢，并不是凭空冒出来的哦，这个设定我觉得很棒。Kamen Rider W 这个眼魂的话，基本上它的所属是我们的 Spectre， 并不是我们男主角，是我们2期进行变身的。然后呢，我们这样稍微看一下，哇，金碎呢！它里面的绿色啊是采用金属涂装哦，我个人觉得非常之棒，看起来很有质感啊。侧边这边的话，基本上就是一般眼魂，后面也是，基本上跟一般眼魂没什么差了。然后呢，它的瞳孔部分啊，基本上是采用红色瞳孔做个设计 ，W 的复眼是红色的。我们上面的话就可以看到一个 W 的一个标志啊，基本上它的贴纸没有D叉规格，基本上只有 SG 或 GP 的规格啊，就一定是用纸贴纸。R11就是第11位 Zelda， 然后呢下面写着 Double，W 基本上也可以写作为 Double。然后我们看完之后，我们稍微压低一下。它的第一个的话是 R， 然后中间写个11。第二下就会跑出 W 一个脸啊，不错。有关它的背景一边是绿色，然后一边是紫色啊，分别应对了 Cyclo Joker。再压一下必杀技的话是 W， 因为它本身没有带任何的音效，所以我们就马上进行一个试玩吧。来，各位，这样子我们的 Spectre 就变成我们的 W 形态啊！哦，他们这个在设计时，它的预设音效还是先以我们的Ghost带金为主啊，所以呢算是比较可惜的，没有以 Spectre 的带金做一个设计啊。反正它的音效已经够惊人，好不好？为什么说这代很优秀？因为呢，我知道有些人可能对于就是直接拿原厂音效放进来，可能觉得有点无趣，因为毕竟可能他们已经有那些腰带嘛。但是呢，这一代的话是将他们的音效放进去，然后呢还融入了这一代的一个嘻哈元素在里面啊。我个人觉得非常非常酷，好不好？而且正是呢，你会发现它开始变身音效还单压成1啊 ，Hidori
memory 跟 memory， 有没有发现他们是压里那个字啊？所以我觉得是非常之酷啊。然后呢，我们从中间这边就会看到一个跟我们来到 W 的一个眼睛啊。然后呢，我们稍微来听一下它一个必杀技。看完这 B I， 大家应该也了解到，基本上这一次他们是将所有的重点都挪在变声音效上面啊，必杀音效藏罐头的啊，蛮合理的啦。因为开玩笑，他们这次要写那么多词，然后又要融入元素在里面，然后还要再加上他们的变声音效，所以呢，这样子也是蛮合理的啊。使用完必杀技之后呢，中间这边就会变一个 W 的标志。来，各位，让我们时空往前推一点啊，平成第4位骑士啊，给我们来的。Vice 好不好 ？Vice 的话也算是我个人非常喜欢的骑士。然后我要先说这个音效非常猛，等一下大家听就会知道。然后呢，它的所属的话基本上也不是我们主角，是我们的 Negro 好不好？为什么 Negro 会有这个形态？因为是街机限定的好不好？街机都喜欢出一些奇怪的形态，但是看得蛮爽的，有一些没有做出来的皮套啊。下面有个非常精美的一个立牌啊，哇，真的超有质感，你知道吗？我好喜欢这立牌哦。眼睛周围这边采用红色啊，去贴合原本 Vice 红色的那个线条啊。中间的复眼部分啊，就像是采用黄色做的设计，因为 Vice 的复眼是黄色的 ，Vice 的复眼是黄色的。然后上面的话是写的 R04。然后在下面这边写是 Vice， 我们稍微试下一下04，然后中间写个 R， 第二下就会跑出 Vice 的脸啊，还不错，还不错，还不错。再压一下就是 Vice 的一个必杀技，再压一下就回到原本一个状态了。所以我们就马上让大家听到它神奇的音效。来，各位，第二个话是我们的哥们来的 Vice， 好不好？我要先说 Vice 这个好威哦！你会发现它一开始有把噔噔噔压制的音效给融入在里面，然后呢，变成后半段还有整个串流全身都变成音效啊。因为由于必杀技基本上是罐头音效嘛，所以呢。OK， 各位，这样子就被我们 Negro 版好不好？我们这边还可以看到 Vice 这个脸呐。然后呢，音效方面的话，基本上没有搭载特殊音效，就是属于共通的音效，好不好？因为呢，这个本身的话，它并没有搭载识别，所以比较遗憾一点啊，没有专属于一个 Vice 的音效了。但是呢，这样变其实还算蛮酷的。来，各位，再下来让我们来到 Drive 这一个的话，基本上在剧中也是有出现过皮套，然后这个的所属的话，终于是我们的男主角，好不好？再也不是其他的副骑。然后下面的话也有个非常精美的一个台座啊，里面眼睛这周围啊，采用红色做个配色啊，基本上也非常贴合 Vice 的一个设计。瞳孔这边采用银色做个设计，本身 Vice 的复眼的话就是那种银白色设计啊。R16，这样就会跑出 Drive 一个脸部啊，还不错，还不错，还不错。Drive 一个标志啊，当必杀技。所以我们现在就马上来试玩一下，终于可以玩到男主角的一个变身形态啊。哎呀，酷控！这个的话也不错，这个的话收录的也是完整到下身，你知道吗？它基本上也是有将那个就启动引擎啊，然后插入车子啊，最后 Drive 音效全部都有搭载在里面啊，我觉得非常之不错。这边这个 Drive 啊，哇，有够明显，这个车头灯非常之亮啊。来，各位，这个配色要不认识它也很难，好不好？就是我们的 Kamen Rider。Decade 这个真的是看起来很亮眼，你知道吗？别人的颜色啊，可能都是什么红、黑、白之类的，就它品红色。然后呢，又加上它复眼是绿色的啊，所以呢整体非常显眼啊。上面写的 R10，因为它是平成第10位骑士，在下面写的 Decade 啊。第一个话是 R10，第二个话就会跑出我们 Decade 的一个脸部啊，就是一个必杀技。OK， 那我们现在就来变身成我们的 Kamen Rider Decade。哪
里都有 DK 的，好不好？这样子的话，我们的勾手就变 DK 的形态啊。这个收入的话，我个人觉得就比较偏短一点点的，它就让这个收入推回去的那音效，跟最后卡片打在 DK 脸上的音效比较遗憾一点。如果它可以加一个 Kamen Rider，就是插进那个音效的话，我觉得会更酷啊。我们从这块可以看到一个非常帅气的一个 DK 的45周年纪念眼魂啊，这个算是我个人非常喜欢的眼魂，因为呢，在剧中我个人觉得勾手变一季狗的形态超级帅，我超级喜欢的，所以呢，我才把这个独立出来点一下。然后这个哇，我特别是买电镀结构的哦，因为呢，有些人我们刚才都是看金属漆嘛，所以我给大家看下电镀结构啊，对吧？整个就非常非常亮。不错，整个电镀结构看起来非常过瘾啊！因为那个时候呢，Kamen Rider已经45周年啊，所以中间才会写一个45啊。这个眼魂的周围就比较特别一点，它的按键话是采用银色做一个设计，然后背部啊采用红色做一个设计啊，跟一般眼魂看起来真是差非常之多。上面这边话是写的1号，然后一个一季狗的脸部，然后下面写的一季狗，压一下就会跑出我们的一季狗的一个脸部啊，然后呢再压一下。基本上它只有2个形态而已啊，跟以往的比较不一样，跟大家补充一下啊。那我们把这个45周年眼魂看完之后呢，很喜。这样子就变我们45周年纪念形态啊！吼吼，我要先说点哦，这是我刚才故意不在眼魂那边讲的啊。以往的话，照来说都是一个骑士的脸嘛，但这话改成45号啊，而且这是呢，它背景那边其实就是一季狗它腰带的一个设计风格啊，所以它直接将一季狗腰带设计风格融在这里面，非常有传承意义的一个设计啊。这个小细心点，我个人是非常非常之喜欢的。然后呢，它的词的话，基本上就将 Kamen Rider 最经典的2个东西嘛，就是 bike， 虽然近几年都被砍光光，然后呢，再来就是 kick 这2个写进歌词里面啊，而且这是一样有单压诚意哦，我觉得很厉害。来，各位，以上就是我们这一条非常非常有质感的一个 Kamen Rider Legendo Rider 系列道具啊。这个我很早就想要把它摆出来，好不好？只是一直没有空间可以摆啊。当年的话，哇，真是有够佛心，用起来真的好爽好赞啊。然后加上现在这个其实没有到很贵，我也非常非常推荐大家去收啊，收回来一套我觉得是不亏的。因为 Legendo Rider 系列我们基本上已经近乎连载完毕了嘛，往后的话我们会再做一个比较特别的篇章，会将每一代做一个统整，好不好？这样子的话，大家以后查找比较方便一些啊。因为毕竟这些东西的卖法每个都卖不一样，有些绑扭蛋，有些绑限定，有些绑魂线，完全不知道在干嘛。所以呢，我们就一次统整给大家看。好，所以呢，以上就是我们这一期一个Kamen Rider Ghost。如果想要请爆弹，必须要每周问候下见，拜拜。